大家好，我是叫狗也可以叫我徐勉前，我是出生在印尼的华人，目前我在宝康印尼加工中心上班，我的岗位是作业长，主要负责是生产管理协调等。在宝康五年里，我感觉公司像第二个家庭，有好的领导者、好的同事、好的环境，也好的机会。钢铁的需求在逐步的扩大，公司在印尼市场不断的成长，宝钢的材料在我们印尼市场越来越被认可的，在近六年销量增长了大概10倍，我看好公司的发展。街道上越来越多用宝钢材料造的中国品牌汽车，比如说100%供应给50汽车，小钢汽车50 Almas 的车型外观很漂亮，配置也高，这个是很自豪的事情。我已经买了一辆50汽车。越来越多的中资企业在印尼建厂，招聘印尼员工，极大的改善了我们的生活，包括我们第一条的高铁，就是亚湾高铁，也是中国制造。在宝钢工作比较有制度，节奏会比较快，对目标比较明确，大家一起努力奋斗，家人对我的工作很支持，也很骄傲，都认为公司有很好的未来。我的家庭跟中国是紧密相连的，家庭交流中也经常说中文，非常喜欢看中国功夫的影片。如果不是因为疫情，可能我会经常去台湾跟上海。希望疫情可以很快就结束，生活回归正常，可以跟公司及员工一起迅速成长。